我要让那个臭豆腐知道什么是厨艺。独哥，说，想害谁？我没有想害谁。如果我说，我在这里只想抓只鸟，你信吗？想把他怎么样？我只是想捉弄一下他。哎，独孤，独孤，独孤，你走之前至少先把我放出来吧！独孤慕雪，小雪，沈学子，我一直钦佩你的各种新想法，不知道是从何处啊？嗨，这个事情呢，你就多换换视角，吃吃百家饭，自然就知道了。我有时间详细给你道来。爹爷，唐九华，你又在搞什么鬼啊？我要是说，我在这里想抓只鸟，你信吗？鸟？不对，沈学子，这件事情一定没那么简单，是吧？唐学子肯定有他自己的苦衷，我们一定要赶紧告诉季九，让他处置公道，严惩歹徒。没错没错，咱们赶紧走。苦衷你个头啊！啊，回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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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先把我救出去行不行？我都快不能呼吸了。哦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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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！心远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很显然，心远啊，爱吃肉。你们别管我，你们快吃啊！心远，来，把我的肉吃了吧。我的也给你。独孤学子，快吃！你们这样不太好吧？商议馆是读书之地，你们那些在家里养成的娇惯陋习，最好赶紧改掉。杨学子所言极是，但是来商议馆还尚未习惯，但是此等陋习，我一定会慢慢改掉的。什么娇惯陋习啊，杨子安，你说话未免太过了。心远只是爱吃肉，哪有你说那么不堪啊？就是，怎么说话了？你不是对黑面神的谆谆教诲特别有感触吗？现在怎么不知道团结协作了？心远的习惯是从小养成的，需要慢慢改。你可以好好跟心远说，这么刻薄，怪不得没朋友。哼，如果讲真话，就没有朋友。那这样的朋友，我不要也罢。啊！大家不要吵，大家不要吵，此事都因我而起，冷静，冷静。等等，满嘴的大道理，也不知道解决问题，我今天就教教你。等着。哎。沈学子，你怎么跑厨房来了？这饭菜一会儿就好了。啊，哎，这地方油烟大，弄你一身油烟味儿，你快离开吧。张大婶，你要干什么你？你别误会，只想借你厨房用。你借我厨房干什么？今天就让我露一手，我要让那个臭豆腐知道什么是厨艺。Thank you.
差不多了，也就一般般吧。哎，别这样，就夸两句就好了，搞得我怪不好意思的。 哇，这有点假，尝尝吧。看着挺好吃的。来，尝尝。来，尝尝。我也尝尝。嗯，你味道真的好香。不过沈学子，这些菜都是素菜，怎么会有肉味？不过是用素菜做的素鸡、素火腿、素烧鹅罢了。罢了。你看不上我这些，那你说你有什么解决的方法啊？ 用素菜做成肉的味道，根本就不是解决问题的方法。骗人的小把戏，不入流的江湖招数。你说谁骗人呢？你们别吵了，这样不好。杨子，你必须对你的言行负责，道歉。我若不道歉，那又如何？你必须道歉。此事我无错。 不必道歉。我看真有陋习的人是你吧？骄傲自大、不近人情，父母就是这么教育你的吗？你给我住口！不许说我父亲。杨将军，好机会来了！放肆！说过多少遍了，你们没脑子吗？就这样进来？哎呀，这个不重要，不重要。 进来。适才，你们说的好消息是什么呀？回助教杨子安和沈蝶衣等几位学子在楚河殿大闹起来了，看样子就是大打出手啊！什么？这样的消息你们不早说，是没脑子吗？你说我无理，无理的是你吧？你都没有吃我的菜，你凭什么评论我？凭什么说我是骗子？不可理喻。 你给我站住！说清楚。放手！给我放手！你……哎呀，可惜了，这没吃完呢，这路上太浪费了。这怎么弄的呀？狄毅，你们是吧？杨子安，胡闹！ 若不是有学子向我汇报说楚河殿有人斗殴，我还真不相信你们会闹到如此地步。肇事者，自己站出来吧。此事皆因我而起，若要惩罚，我一人承担便是。 是你带头闹事，引起学子争斗，你说我该如何罚你？助教，爹，并没有打架斗殴，只是一场误会而已。哦，原来另一个肇事者就是你啊！打架斗殴，今日之事我会禀报祭酒，恐怕今日就是你们二人。 在上一馆的最后一天了。你只是祭酒助教，可以惩罚学子，但无权开除学子。